票已经买好了，56块5自行车票。接下来就骑着我的自行车上船喽。从海南海口开往广东湛江的大轮船。这样要去哪儿？自行车放倒在这个地上，防止它在船上倒了。开始上船喽，上船啦！啊，到船上了。现在人不多呀，有座位吧？紫荆11号，嘿嘿。坐上船喽，坐船感觉跟坐火车差不多，很多座位。这里就像是一个大厅一样。哇，今天这个船是不带玻璃啊！我来的时候是那种带有那个玻璃窗户的，然后不容易拍到外面。今天这个地方就只有栏杆。今天这船只有栏杆。这个海风吹在脸上，凉凉的。此情此景，不禁想起一句诗呀：“乘风破浪会有时，直挂云帆济沧海。”船已经慢慢靠岸了，马上就到广东喽。这里是广东湛江徐闻县。近距离的看一下这艘轮船有多大。这船里面不仅可以装人和小汽车，还可以装大货车。排队等着下船了。看到这有一条小狗，也可以上船呢。我现在要沿着这个船边儿，然后到另外一头去骑我的自行车。好多大货车呀！这大卡车都直接开到船上来了。前面是卡车，后面是汽车。找我的自行车。在这里躺着呢，把我的自行车扶起来。现在这等一会儿吧，前面那个大货车走了之后，后面小汽车走，然后最后我的自行车再走。现在我已经下船了呀！1个月之前我就是从这个港口，然后坐船去的海南。现在已经下船了，这里就是已经属于广东了，广东湛江徐闻县海安新港，嘿嘿，要出站喽！老板，现在有什么饭呀？现在有什么饭？饭没有了，现在只有面。有粉儿是吧？要炒河粉吧？要个10块的吧？在这吃。今天下午还要骑很远的路呢，去那个露营地呢，哈哈，所以说先吃饱饭吧。瘦肉，
鸡蛋10块钱。中国大陆南极村，波罗的海，贵生书院。现在这里是徐闻县城。可不要這麼樣，徘徊在目光內，你會察覺到我根本寂寞難耐。即使千多百個深夜曾在夢境內，我又吻過你，這畢竟並沒存在。再次回到广东啊，感觉真不错呀！我现在是广东徐闻县往雷州市的路上啊，前面有一个废弃房，就是我来的时候在那儿露营的一个废弃房。今天晚上还住在那个废弃的铁皮房里。南来北往的骑行的，基本上都会在那儿住一晚上啊。今天晚上咱们也去那儿住，大概还有2公里就到地方了。等会儿直接去那里面搭帐篷吧。又回到这里喽，又回到这些废弃房这里喽。搭好帐篷，今天晚上就住在这里喽。美滋滋啊，帐篷搭好了，感觉就像回到家一样，又回到这个铁皮房了。今天还有一件比较开心的事情，买了这个大桶水啊。我发现这个大桶水是2升的，之前买都是1.5升的3块钱，今天买了一个2升的，也是3块钱，哇，够喝了，真是太棒了！这个地方感觉就像回家了一样，哈哈。我之前住的那个房间现在有人住了，然后我就住在这个屋子里来了，哈哈。自行车在这放着，这个屋子没有门了。我之前是在那个房间里住的，现在那个房间里已经住上人了，这个屋子里也住了一个人。这还有2个空房间，这个房间里也是住上人了，也有一个骑行的小伙伴，嘿嘿。这边的房间倒是还空着。